前来看过，稍微有点咳嗽，然后还对活动那个眼看着扁桃体肥大啥东西是吧？给他看过扁桃体肥大是吧？7月份来的，咽喉不适、咳嗽，还是那些症状吗？啊，对，鼻子也有问题，估计是那个鼻子那个有炎症倒流，然后后面。你现在觉得啥？鼻塞流涕？鼻涕倒没有，还是那个他写的一样，咳嗽，稍微也是经常咳嗽。你现在觉得最不舒服的是啥？最不舒服还是光咳嗽，然后头都是透气性，就是呼吸上的，晚上也打呼噜也受不了。哦。打呼噜磨牙是跟那有关系。咳嗽最主要是咳嗽是吧？哦。打呼噜。哦。还有啥？晚上磨牙。对对，得吹，对吧？就这样。有时候冷空气吧，那是一弄咳嗽严重一点。磨牙有很久了是吧？哦，很多年了。咳嗽有1年了。好几年了。3年。也要3年了，全都有。有没有痰是吧？干咳。哦，对。最近稍微有点。还有一个打呼噜，鼻子透气好不好？不太好。不太好。鼻塞也有好几年了吧？哦，对对。你鼻涕有倒流吗？就这一仰脖子就有鼻涕。有鼻涕的也会倒流。他那时候要做手术要。先把你这咳嗽治治吧哦。咳嗽治治之后，然后再说你的那个打呼噜和磨牙的事儿，行不？他那时候他说要做手术啊。做手术倒先不必要吧，先吃药吧。他这个透气性不好。那一块儿这个就是透气性和咳嗽一块儿给你治了，好吧？那鼻子和喉咙都一块儿啊，对，这个问题不大啊，给你开一个7天的吃的药，好吧？平常多运动运动。后面要是一直不好，还得做手术。不一定，我觉得你吃药就会好。他那个扁桃体肥大也是吃药的吗？那过几天再说，行吧？过一段时间那无所谓，我觉得问题不大，行吧？先把你的咳嗽、闷气、鼻子先治治。